诗篇第89篇，以斯拉人以谈教士的诗。我要永远唱歌称赞上主的慈爱，要世世代代宣扬你的信实。我捌讲，你的慈爱永远坚立，你的信实亲像天袂动摇。你有讲，我甲我竞选的人立约，对我的奴仆大笔宣誓，我要建立你的后代到永远，坚固你的宝座到万代。上主啊，愿天称赞你奇妙的作为，天使伫聚会中颂赞你的信实，伫空中倒一个会比得上主，伫生命中倒一个会亲像上主。伊伫天使的议会中是有大威严的上帝，比一切伫伊四围的生命搁较通行位。上主，万军的统帅上帝啊，你的大权能倒一个会当甲你比？你伫逐项代志拢显出信实。海水涨悬，你甲伊管制；海涌举起来，你互伊平静。你一下手就拍碎海怪拉哈伯，你用大气力的手拍线对敌。天属你，地嘛你的，世界甲万物拢是你所建立，南甲北是你所创造。他泊山甲黑门山拢欢喜称赞你的名。你的手骨有权能，你的手有力，你的正手举悬悬。公义甲正直是你宝座的地基。慈爱甲信实行伫你的面前，为晓对你欢呼的人真有福气。上主啊，因要缀你的面发出的光来行，因规日因为你的名欢喜，因为你的公义快乐，因为你是因奇妙的气力，因为你的恩典，阮会得到胜利。上主是阮的保护者，以色列的圣者是阮的君王。你早捌伫异象中对你忠实的百姓讲，我用花冠戴伫勇士的头壳，我对百姓中竞选伊，高升伊。我找着我的奴仆大笔，用绳油抹伊，我的手要支持伊，我的手骨要使伊气力，对敌无法度用计治赢过伊，凶恶的人无法度困迫伊。我要伫伊面前拍碎伊的对敌，拍败遐个怨恨伊的人。毋久，我的信实甲我的慈爱要甲伊同在，因为我的名伊会得到胜利。我要互伊的手伸到大海，正手伸到大河。伊要对我讲：你是我的爸，我的上帝，是拯救我的石盘。我要设立伊做大囝，做世上上大的君王。我要对伊持守慈爱到永远。我甲伊所立的约一定袂改变。我要保守伊的后代到永远，互伊的宝座亲像天遐尼久长。伊的子孙若弃杀我的律法，无遵守我的法度，违背我的律例，无遵行我的诫命，我要用拐仔刑罚因的过失，用鞭处罚因的罪恶。总是我一定袂对伊收回我朗总的慈爱，嘛袂违背我的信实。我一定袂违反我的约，嘛袂改变我讲的话。我记家己的圣洁，坚决立誓，绝对袂对大笔讲白贼。伊的后代会传到永远，伊的宝座伫我的面前，亲像日头遐尼久长，亲像月永远稳固，伫天顶做确实的见证。总是你有对你抹油的发受气，甲伊拒绝弃杀。你废除甲你的奴仆所立的约，将伊的花冠等伫地面吞踏。你拆毁伊所有的城墙，互伊的堡垒变做趴远的所在。过路人拢甲伊抢夺，隔壁国拢甲伊凌辱。你互对敌的正手举悬，互因拢欢喜。你互伊的刀剑钝器袂当用，互伊伫交战的时战败。你将伊官兵的管抢起来，将伊的宝座车倒伫地面。你减少伊少年的日子，互伊大大见笑。上主啊，你要秘偌久？到永远是无？你亲像迄刀，得受气要偌久？求你记得我的性命遐尼短，你创造的世间人遐尼空虚。
啥人为久长活地，无见着死，为救家己的性命脱离淫妇的关系。主啊，你以前的慈爱伫倒位？你对大笔的信息伫倒位？主啊，求你记得你的奴仆所受的凌辱，记得我的心安怎承受列国的侮辱。上主啊，你的对敌安尼地侮辱你的奴仆，你抹油竞选的行到倒位？因拢地地甲伊凌辱。愿称赞归乎上主到永远。阿面，阿面。